这周，亚马逊和 Facebook 等52家科技巨头联名将川普告上了法庭。今年6月的时候，川普开始收紧移民政策，宣布从6月24日起至2020年年底暂停发放一系列特定非移民工作签证，其中就包括 HEB 等科技公司员工经常使用的签证。当时川普政府宣称，在新冠疫情大流行的背景下，此举将为受疫情影响的美国失业者提供就业机会。根据川普自己的估计，签证冻结将防止超过50万名获得工作许可的人在年底前进入美国。现在，一众科技公司也决定抱团，将川普告上法庭。当地时间8月10日，包括亚马逊、Google、Facebook、Netflix、Adobe 在内的52家美国科技巨头提交了一份法律诉状，起诉川普政府暂停发放 HEB 等工作签证、限制部分外籍劳工入境的行政令。这次的起诉由美国商业协会在加州发起，一共有52家公司签署了诉讼文件。这些科技大佬们表示，此次行政令是一种错误的假设，虽然号称保护美国工人，实际上反而会对美国工作市场经济造成严重伤害。每年 HEB 签证计划允许美国公司赞助多达85000个从事专门工作的人才，有效期为3年，可以选择续签。据 BBC 报道，光亚马逊去年获得了3000多个 HEB 签证。行业巨头们纷纷谴责，说川普政府颁布的这个行政令导致几乎美国各行各业都受冲击，其中申请 HEB 较多的雇主科技行业、金融业等都将严重受影响。众多科技界公司大佬第一时间站出进行谴责，作为靠 HEB 等移民政策成为谷歌一把手的劈柴哥就率先发推特予以抗议。移民为美国经济做出了巨大贡献，使美利坚成为技术领域的全球领导者，同时也使 Google 成为了今天的谷歌。我对于今天的行政令感到失望，我们将继续与移民站在一起，并努力为所有人扩大就业机会。 Tesla CEO 马斯克也发推怒斥这一禁令，非常不认同这一禁令出台的目的。据我了解， HEB 工作者更多是价值创造者，他们也变相带来更多岗位。签证改革确有道理，但这项政策未免打击面过广，有一刀切之嫌。微软总裁兼首席法务官 Brad Smith 随后也表态，现在不应该是让全世界的优秀人才流出我们国家制造不确定性和焦虑的时刻。移民在微软扮演着至关重要的角色，并在为国家基础设施建设过程中提供支持，在我们国家需要他们的时候，他们正在为这个国家做出贡献。而稍后 YouTube、Twitter、Facebook 等知名科技企业同样对于这一禁令大相指责，没完没了，侃侃播报。